不曾想过未来的某个美丽日落，轻轻的你会想起我，你身边正春风经历花香的诱惑，岁月长河，冬去的浪漫还是悲歌，谁只因柔情相伴烈火，我相信心中的阳光永不会谢落，永恒的心在时空穿梭，生死抉择已经无路可躲，但是爱不难躲，永恒的心与幻梦交错，这是什么？钱，洗水机我的钱都打烂了，这还咋用啊？洗水，这账你得找老张要去，是他打烂的。真能白活我的小爷，省省你那张嘴吧，别再找打了。哎，这里有马有没有？有，我去打。连春，少尉，这还能长出新肉来吗？不久时间，俺陈少尉会有一个和原来一模一样的屁股。我才是汉奸！哎呀，我曾经在南瓜上做过实验，开裂的南瓜，只要涂上我的药，一星期后。裂缝完全愈合，光滑如初。菊石少尉是我专门从满铁调查部请来的，日本的贵族，头顶了男爵称号，这药也是日本皇宫里的秘方。祝你早日康复。将军你好。没大碍嘛，您不能像对待部下那样对待自己的儿子。别扯了，你管儿子可是比管部队难多了。日本有一句格言，培养一个孩子如同种一棵树。这是我们的话。少尉，
你们日本贵族是怎么教育孩子的？啊？哦，我能不能请你给我儿子做老师啊？回答将军，我恐怕……啊，好，这样吧，我能不能聘请你做我的私人顾问，如何？顾问？啊？你不必立刻回答我，回去好好想想。年薪嘛，我老张每年可以给你出50,000现大洋。能做吗？你姐说你妈把这小皮箱的钥匙交给你了。我弄丢了。丢了？咋丢了？就是跑的时候掉了。掉了？说掉就掉了？他自己掉的，又不是我让他掉的。你给我听着，这小皮箱是俄国的，锁是德国的。小皮箱是日俄打仗时你爸爸从俄国一个大将军的专列上弄来的，快10年了。你妈一直用它装田契、银票什么的，他把他一辈子的积蓄都装在这里头了。哎，妈了个巴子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哎呀，你知道这里头有一笔钱吗？什么钱？什么钱？你拿着钥匙，你不知道这里头有钱啊？我一直没开过这个箱子。真没开过家？没开过？真没开过。你他妈的别以为你爸钱多的数不过来，你现在把那笔钱给我，我的队伍在等着这笔钱观赏呢。爸，你还有别的事儿吗？你爸在打一副大牌。跟谁打呀？给谁打？你爸的对手多了，把钱给我，啊！我这真没你要的钱，要不你再打我一顿？滚！他妈的，滚蛋！滚蛋！咋又呛上了呢？就不能跟孩子好好说话呀？没法跟他好好说话。老吴，这个事儿你别掺和啊！顶针大的这孩子他妈钻钱眼里了。钱眼儿？啥钱眼儿啊？啥钱眼？他妈生前放了8万银票在这儿，没影儿啊！他妈的！我算是弄明白。8万银票？什么亲生骨肉？只要一沾钱，还亲个屁！不行，这事没完。孩子沾钱是祸害，我得弄清楚在谁手里。哎呦，千万千万，雨婷，别再挑事儿了啊！你说这家里刚刚安静下来，你现在找这个钱，人家还不得算在我老五头上？哎呀，什么呀？媳妇儿，先生是你带人亲手毙的吗？我哪下得了那手，大冷眼儿做的。
可是那天我亲眼看见你带人把他拖出去了。金石安，六子，打你爹这趟北京回来，我们都感觉到了，他要杀人，他要杀人立威。杀人立威？现生，撞上，该他倒霉。杀人立威什么意思啊？你爹这心比天大，他要统一东北，无论大事小事，样子还是要做给别人看的。去。谁呀、啊？张锡伦、段志贵、冯德林，咱们东三省的风云人物都出席了。屁！我看咱东三省的事儿，离了这几个只能会更好。嗯。我这个王八犊子啊，弄得我一整天五马长枪的，你说咋整啊？我儿子听叔都跟我说了。哎，雨婷啊。那汉卿还小嘛，顽劣一点，你说这算个啥呀？我听说你把他屁股都给打烂了，哼！哎呀，做老叔的我多心疼啊！你想想，那当年是我在马车上接生了他，多不易呀！哎，他老叔，你得替我打个圆场啊！我怎么就说不上话了呀？六子，六子，你老叔看你来了。你说这个当爹的也不能没个轻没个重的，是不是？哎，六子，六子，哎，人呢？你们真的不知道他去哪儿了？嗯，他也没提过他要离家出走。汉卿他朝我借钱，我没钱借他，就没借。借钱？他朝你借过钱？孩子，你跪进去干什么的？なんで勝手に出したんだ？你说句话，孩子。六嫂，六嫂。是我呀，喂，我是张作相。哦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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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我知道了，找着了，他表哥打的电，说是在去哈尔滨的火车上碰到了他，已经在铁岭下车了。两口子陪六子搭下班车回奉天。哎呀，谢天谢地，可算是找着了。真是前世冤家。Thank you.
全归你，我老婆也归你，有了你海沙子的人，枪可都得归我张雨天的保险队。言必信，行必果。秦哥，秦哥，秦哥，讲，小子胜了，是个儿子。你今儿打死一个，我送你一双。水够不够热？不热我再给你加点。不用了。你害臊啊？你们老张家哪个不是人杰鬼雄的？怕什么？洗个澡有什么好害臊的？没洗过澡啊？好了好了，这衣服是你表哥的，不一定合身，你洗完了赶紧换上啊。嗯，走了，走了走了。哎呀，还害臊啊？好，我走了啊，好好洗啊，真走了啊。真不愧是他老张家，一个小孩出门都带这么多钱。六子，银票给你搁桌上了啊。死娘们儿！我表哥他人呢？你表哥啊，搭下班车去哈尔滨公干了。我俩本来打算一块儿去逛逛，这不就碰上你了，缘分呢。丈夫电话嘱咐了，让我明儿一早把你送回家去。好，六子，看在嫂子的面子上，可不许再乱跑了。嗯，床我给你铺好了，你睡床，我睡沙发。哎呀，这么晚了，赶紧睡啊。嗯。还是跟我生分呢？那你赶紧睡，我去外屋抽会儿烟。六子，你那屁股怎么回事啊？躲什么呀？让我看看。这谁下的毒手啊？怎么打这么狠呢？是你爹吗？那老东西是疯了。刘子，你妈要是还活着，
得多难受啊！别哭。别哭了，以后你要是想妈妈了，你就来我家，嫂子给你做好吃的啊。走了。好，六子。六子，嗯，你爸在书房呢，赶紧摘了这些零嘴去看看。你骗我，老是欠钱，谁欠你钱了？白班，六子，又想跑哪旮瘩去啊？过来，让你四大爷咬一口。四大爷笑你呢，说话。四大爷，嗯，好小子，这边还有，这儿还有，吴二爷，二爷，爷们儿。冯三爷，三爷，张五爷，张五爷，这臭孙六爷，六爷，呸你爸的！你老叔，老叔，哎呀，行了，老七，你瞅瞅，你把孩子都管成啥鸟样了？哎，六子，过来，拿着，买果子吃，拿着，拿着吧。咋的？嫌少啊？拿着嘛，你三爷今儿手气好。哎，听我那兔崽子冯庸说，你六子把杨景正给气跑了，有这事没有？麻溜的有没有？冯庸那王八蛋也就会个二爆。痛快人，老七，你儿子劈你痛快。这六子好样的啊！另请高明啊。叫怀品，做过知府，是一位孝廉公。我撞死你！我撞死你！我你撞死你！干嘛撞我呀？快点！哎呀，快点！听听听，我怕我撞死你！哎呀，撞朋友！撞死你！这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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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！快撞他！干嘛撞我？撞死冯老五了！撞死！快撑！看我大撞死！撞死你！哎，为撞你！快来！哎呦，好了好了。哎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起来，我屁股。为师健康不大好，一个钟头的课呀，坚持都有点吃力。不如这样吧，今儿天儿好，咱们到那边树林里听听鸟叫，可好？好。好。先生，先生，鸟叫大好啊！有没有鸟啊？有没有没有鸟啊？行行行行。坐下吧。吃吧，来，雪明。怎么样啊？您那个白先生，好，啥好法？人好，放你们的羊就人好。只要不让背《论语》，我看都是好老师。你说的轻飘飘的，我可是500块大洋拿出去了。树林子里听鸟叫，那叫教书啊！白先生的口哨吹得真叫不错，几个以牙乱真，全林子鸟都认识他呢。瞧，瞧，肉了吧？白先生领着我们在树林里安静地坐着，只看四周的风景。领你们看风景？嗯。高粱红，玉米黄，辽河水闪闪放光。老头儿一高兴，给我们朗诵起李白的诗了。给
学啊。我来泾河市，高卧沙丘城。城边有古树，怜惜起秋声。老头子也晚，大喊了一声走，我们就下课了。这叫啥呀？我张雨婷一生敬奉读书人。为何呢？白先生，我这个人一生啊，只有对手、兄弟、部下，没有朋友、师侄。杨景镇教了我三个月，我敬了他一辈子。我这个人是不赶趟了，我得让我儿子得赶趟。人都这样了，山不向我走来，我便向他走去，你懂得。将军恤子之心，在下感同身受。不过据老朽这几日观察，令公子绝非安居学堂苦读诗书之俗流，应该是立马横刀定天下的英才。这书有两种，一种是有字的，一种是无字的，您懂的。这关你一个人开啊，汉卿，有福同享吧。你俩看看。借别人看看。演戏呢？有毛病！坐火车算什么本事？不买火车票，那才叫本事。两车交汇的时候，大风一刮来，胆小一点的全下去了，全让卷轮给卷了。你们想不想试试也坐一回？这钱可冒值了。汉卿这趟八车回来，他爹对他和气多了。和气的我都不认识了。我可不敢这样，我那爹可不吃这一套。嘿嘿，帮不上，咱也不是没钱，要想坐火车那还不容易。让汉卿他爹放他专列来，咱也坐坐专列。我爹有专列，还有压道车呢，上面还架着两挺马克沁。那边日本岗亭有电话机，你要不要去给你爸打个电话，看能不能抽你俩嘴巴子？下次有的说，带我玩。别跑啊！你给我下来！日本小姐，你给我下来！
小家伙，除了看家里，都随我去南海车站。走。害怕？带路。我得跟你去跟帅爷请示一下。玉林，玉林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们被一群小日本给打了，汉奸他们都被抓进监狱了。就你自己回来了？六子能没事吧？你弟弟好。好家伙！快点的，快点！妈了个巴子的，扔我老张头上了！你要上哪儿去啊？狗日的，小日本把我儿子揍了，但是我儿子我就行，别人不能动他一根毫毛。走！爷爷啊，那南满车站日本条约属地，你这么带着军队过去，一旦双方开火了，那得多大事儿啊！要不你给局势顾问打个电话，先弄清情况。咱一年给他那么多钱，现在不用还等啥时候啊？媳妇儿，到。老五说的有道理啊，你去问局势咋回事。是。条约属地咱去不了，我自个儿的地面能去吗？刘山，到！你马上到53旅，告诉汤旅长，他不是要检视分给他的德国机关枪吗？让他不要去北大营那去试，让他去到南满车站旁边那个宝林寺去试，120挺机关枪一起拉出去就是。是。消消气儿啊！他妈了个巴子的，这个小日本让我不痛快，我也让他们不痛快。どういうことや？調査区には何やってんのや？ここを射撃場やと思ってんのか？あの馬族どもは一体何をしてるんだ？鉄道警備隊は何やってるや？早く取り締まれ！どういうことじゃ。彼は。彼でありますか。彼はどこなんじゃ。好，别停下！一停一停，给我连着打，打他个鸡飞狗跳！韩青小尉，既然。你们每队警察严明自己的身份。身份？什么身份啊？你懂。一会儿警察办手续，你们什么也别说，坐着就是。为什么？这样，就是一桩普通的纠纷啊，同外面的商场完全无关，懂吗？爸，我回来了。爸，我回来了。走了吧。嗯。疼吗？嗯。忍得住？嗯。孩子啊，老子给你看样东西。弹打的，海沙子打的。
白先生说你是一个捕鱼在书房里读书的孩子，那好，那你就到我的司令部来读书吧。我手下有懂英文的，有懂数理的，有高手人才。反正你是得给我学习，不能让你闲着，闲着你他妈就给我闹事儿。 齐顺，走，好好洗个澡，上炕睡觉，去吧。哎呀，臭小子！ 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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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不行。都是来找饭碗的。是，长官。你是哪个学校毕业的？报告长官，日本陆军士官学校第八期步科毕业。啊。你呢？回长官话，陆军大学研究生毕业。啊。叫啥名字？部下姓郭，名松龄。啊，坤。哟，郭松龄，这名不错啊！啊，好，就你了。我临时抓他一个公差，啊，跟我来。这姓郭的什么关系啊？总算是他们他挑走了，总算是他挑走了。哎。你这弄啥呢？啊！哎呀，这是我那个臭小子，哎妈了个巴子的，给你找了个老师。郭松龄，就在我这儿吧，啊，省得满司令部乱跑。
原本该上英文课的，老师开会去了。这两个小时就交给你了啊啊！别让他给我闲着啊！哎。你叫张学良？嗯。嗯，你对地图感兴趣？嗯，要不我给你讲讲地理，讲讲咱们东北的地理，你看可好？好啊。嗯，咱东北的地理第一个特点就是大，有多大？115万平方公里，你知道是什么概念吗？相信心中的阳光永不会消失。